困难可能就是知情人知道的信息都不完整，第二个困难有可能是知情人都被恐吓过，不敢告诉我。你是怎么介入到这个公民调查里边来的呢？就是因为胡杰发了一封邮件给我，这个邮件里说，他说我的朋友那个谭作人被抓了，然后这个邮件里边有谭作人写的公民调查的一个倡议书，然后我又去搜索了一下谭作人之前写的一些文章，然后我就觉得特别生气，这么样一个人，写这样文章的一个人，怎么能就说抓就抓了，而且还有那么荒唐的一个什么颠覆国家政权的这样的罪名，就实在忍无可忍了。我说我马上我就给那个艾薇薇写了一封邮件，报名参加他这个公民调查的这个志愿者。现在他们来调查学生名单，家长愿不愿意学生公民来调查学生名单？当然，我们当然愿意啊。为啥子呢？这个我就说，我来人就是来人，我们是为了目的哈，就是去还娃娃个公道。现在哈，就是我们来人就是唯一是啥子，政府不管这个豆腐渣工程，到如今也是没有政府没有给每个明确的答复。我们这些志愿者来自全国各地，我们这个公民调查的发起人叫艾薇薇，她是一个艺术家。我想也请你知道这一点，就是我们不查清这些遇难学生的名单，就是这种格式的，包括生日啊，包括在哪个学校啊，家住在哪里啊，这些信息我们是不会停的。就算我不来了，还会不断的有人来。当时是有那个是温家宝不是来说，中学来，就说过啊，当时他流着眼泪说的哈，是要采查此事哈，结果最后呢，所以我们来自有不是你们大概有听到说没有，来自说我们示威呢，结果我们要走了，慢慢走那个二环路，走了二环路就把我们拦回了，当时哈是好多警察。往哪儿进去？哦，他是哪一个的？一个，你那个是啥子？是，哦，对。男孩吗？女孩？女孩。你是个女孩。再下来一个田丽。田丽哈。也是女孩。你们咋晓得呢？潍坊就是他是潍坊。其中他是修规了，他是原计划是三层，是修规了。是不准他来那个上头边来检查不合格。学校前前后后左左右右房子全部没到，就来学校也摇就瘫。到底有没有专家到下午中学来呢？来嘛，伢们当官的就去把引进去，搞就引进了。有专家来。有。晓不晓得名字呢？不晓得。不晓得名字。我们和是哪个机构和哪个单位的呢？不晓得。都不晓得。不晓得。有没有家长参与了？不得。凡是遇难家属，不得哪个。二两天我们就赶厂都不准备去，你还不要说你还参与啥子的你。真的哦。我们就赶濮阳都受限制的，就是说每个三儿检查，每个摩托车检查，每个班车检查。做音乐跟很多音乐人做的，我做独立音乐的，做独立音乐的，一看就知道是搞艺术的，对，还有这小谢阿姨，小谢阿姨是作家，别抬举我了，我就是家庭妇女啊，今天不好意思啊，没事，你们应该到我们学校了，我们没去你们学校，你们学校那个全是封闭式的，哦对，你们去不了，现在是进不去。不是进不去，是采访我们就是不允许。现在不允许采访。对他，因为上次那个上海教育局的过来，然后和我们教育局一起过来找我的时候，他们就说以后就是要采访，抓怪，必须经过那个，对，必须经过教育局。
然后首先你们要拿有那个中宣部的宣传部的那个批复，哎，我们都没有。然后再到教育局去申请。然后哎呀，上次有一个记者也是过来采访吧？我们也不是记者，我是做纪录片的。哦。我是想做一个纪念512因校舍垮塌而遇难的儿童。就要车子嘛，看着。哦，要写这部分的嘛？去年就二年多的雨嘛。又是记者，我又不是特别想接受采访了。我觉得记者过来他讲，因为很多时候记者就谈一些，第一他让我谈一些官方语言，而且还有一些记者他就是老是让我提一些地震的事，我觉得提起来就是很不舒服，毕竟都过了快将近一年了嘛。就这个团结地震造成的，因为校长对我来说今天是第四次。像啊，对，谢谢你们了，没有，真的很谢谢你们，感谢地震。就是以前我初中的母校不是垮得很严重嘛，我觉得他应该去把背后的东西给报道出来，不要就是表面上啊，大家都很坚强的在那里抬预制板啊，挖人救人啊这些，我觉得他们应该试图去爆料一些背后的事情。你了不了解任何背后的事情？可能有一些吧，但是那些都是第一，不能特别确定的一些事情。然后第二呢，这些东西是真的不能说出来的事情。所以说背后的一些事情呢，是我觉得更应该得到社会的关注。对，总共的遇难学生人数是5335人。首先应该有每一个人的名字，对，因为这些遇难者可能在这个世界上就，生存过十几年几年，但是在我们中国现在已经过去马上就一年了，对呀，还没有这个名单，所以艾老师就是说倡议大家，开始做这样的一个调查，把遇难学生的名单查清楚。但是我还有个问题，就是这个得到了政府的批准了吗？政府。这个首先法律是允许公民有知情权，法律规定，中国宪法规定公民有知情权。什么叫知情权呢？比如说我是一个中国的公民，我知道这个，我知道四川地震了，我想知道四川地震遇难者的名单，就是有这个权利全部。还有一个有监督权，就是比如说四川政府他对这个灾后重建和地震灾情的调查，他做的够不够好，比如说有没有一些地方做的不够好，作为公民是有权利去监督他们的。你刚才说的是你提的问题是什么的？我就说你们做的这个调查究竟对这个社会啊，能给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影响力。我这样子，我先反问你，你认为我们做这个调查有没有必要？这怎么说呢？对于公民来讲还有必要，但对于政府来讲他就没有必要。你说呢？你认为没有必要这种？其实这个数字，我们作为当地人，这个数字大家都很了解，究竟我们这儿死伤多少人，大家很非常清楚。因为你的那个数据它必须要有科学性，那么要有科学性呢，我们就必须要有名单。用名单来称这个数据，一步一步的来把最后的一个真相告诉给大家。改编号，这是我们公民调查的一个表格。如果你，比如说你知道你的那个认识的人，他们有孩子遇难，把这信息贴一贴，可以发短信给我们，也可以打电话，就可以知道我们在做的事情是什么样子的信息。两种可能，他会停下这个调查，就在他开始公民调查之前发了一个博客文章，一种是他不在了，一种是名单完成了。